旁边有绿豆沙赠送啊，喜欢喝可以自己拿一杯冰的绿豆沙。这绿豆沙在这里，自己拿。美女，你要做大满贯吗？吃不吃辣椒？微辣。微辣啊，好。大满贯13，这边有绿豆沙赠送，喜欢喝可以自己拿。支付宝到账13元。冰镇的绿豆沙。好。看你的直播看起来好那个的。来2份尝一下。哎，好，看一下要什么口味的。大满贯是啥意思？大满贯就是现在手上做的这个，蛋黄、里脊、香肠、脆骨全部加。那你帮我搞2份吧。好嘞。尝一下好不好吃？好。多少钱一份？大满贯13一份，2份26。26是吧？对。美女，你的大满贯好了，过来拿个打包袋就可以了。不要。在旁边拿个打包袋。叫我啊，你自己去买呀。20多少？26。你没带手机是不是？来，谢谢。绿豆沙自己拿啊，喜欢喝就。你在吃辣椒吗？微辣。微辣。小菜都吃吧。26元。这里的小菜都吃吧。有没有什么？老板，哎，大满贯里面有。大满贯里有。如果你不吃，你可以换别的嘛。我们大满贯里面就是蛋黄、里脊、香肠、脆骨全部都有。要辣吗？全家福里面没有。微辣。这个可以你自己选4样，选3样。全家福如果你喜欢吃，你也可以选蛋黄啊。就是它本来就不加，对吧？不是，就是说你想要就有，你不想要就没有，懂了吧？不想要就给你放其他3样嘛，就不放蛋黄。全家福要一个，大满贯要一个。好嘞，2份就24。哎呀，这个有汤。旁边有绿豆沙，美女可以自己拿2杯。你的2份大满贯。2份都吃辣椒啊。都微辣哈，一样的。好嘞。对，2份24。微信收款24元。你要筷子要碗也可以，我帮你装也可以，要碗的。拿碗，对，碗更方便。有碗有筷子。这个2罐哈，2瓶哈。哦，可以拿2杯。下午好，直播间的家人们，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莲姐在江西赣州火车站附近的金九路张贡中学旁边摆摊。前面那条金九路，这条是5龙山路，这边是5羊1路。那金九路就前面50。金九路嘛，就张贡中学那旁边是金九路。那个那个大马路就是。对，金九路通往火车站那条嘛。这个地方到香港9龙的火车就要从这里过。拿个全家福。哎，好的。妹妹，你的2份吃辣椒吗？啊，这是双绿 Q 沙跟你。哟，还有这手就全部都换凉。来，我吃票来。来，逐块望下啲囊冇數嘅。比较更红的，这里在左边更滚，有火，先消了。
轉些拿包膜是吧？我睇嚟啲拿下嚟裝嘅少不？這個籠拿個做花膜誒，這個你攞先拿。全家福。哦，你要盒子装啊？大满贯的也是要辣哦。你们如果要绿豆沙，要稍等一下，那个杯子用完了，回去拿杯子了。我们有绿豆沙送。小妹，这里我给你套了一个袋子的是那个，套多了一个袋子的是大满贯哦，因为我手到不方便拿那个标签。哎呀，这个不好做。就是多加了一个袋子的是大满贯，这个大满贯这个全家福。老板，你这是全家福是吗？嗯。好，全家福这里可以4样选3样，你看要加哪3样？不要那个不要腊肠，就是脆骨肠跟蛋黄里脊肉哦。吃辣椒吗？11块。这边是不是？那里有吗？哦，是我这里没看到，它挡住了，我以为没有了。微信收款11元。回來加盤呢，等下等加火了。糯米饭看一下，喜欢吃什么口味的？老板拿个打包蛋了。超级大满贯是加什么呀？超级大满贯就是这里蛋黄、里脊、香肠、脆骨全部加。哦。它一个小菜也可以全部加。好嘞，谢谢。你也吃这个？一份大满贯是吗？啊，然后还有一个糯米饭加蛋黄加香肠。蛋黄香肠。全家福是什么呀？全家福就是少选一样。全家福可以加3样。加3样，大满贯是加4样。全家福加3样，你要不要多加一个？那就一个全家福一个大满贯吧。好嘞，2个24。旁边有绿豆沙赠送哦，冰镇的，喜欢喝可以自己拿。2份可以送2杯给你。支付宝到账24元。你表欠人家嘅。我要裝入習慣，我裝2杯的，然後弄這出門就刷，打冇習慣的。吃辣椒嗎？你們？吃，我少放一點辣，一個大滿貫。好嘞。就是那个，就是那个。对啊，他们有没有吸管？冇，仲有杯子。先刷到櫃台前。還有杯子冇吸管。回去拿帶吸管來哥，在那個桌子底下。現在就想。後面那裡只有杯子，我只放了1條杯，沒放吸管。这边现在没有吸管，这边你就可以把
啊，你给我吧，我正好不需要，直接包。你要吗？那就给他的那个。在赣州哪里啊？在赣州市火车站附近，金九路张贡中学旁边。导航过来，家人们，地址在莲姐的主页里面有地址啊，可以导航过来。莲姐在赣州市火车站附近的这个金九路张贡中学旁边。如果导航呢，导航五龙山路陆江精品酒店或者金九路张贡中学都可以，都是这里同一个位置。那个全家福是要加哪3样嘞？哪些可以选？对，就是跟你的大满贯这4样嘛。香肠、里脊肉香，还有那个鸡蛋黄。香肠、里脊肉酱。就是意思就是不要脆骨肠，对吧？是。他不要那个脆骨肠。好嘞。这个全家福的放辣一点吗？我来。是放。全家福的要放辣吧？要，少辣吧。少了，哎呀，放的蛮多的。没关系，就是不要脆骨肠。这个是什么呀？那个山楂酸酸甜甜的，吃了解腻，要不要来一点？放这里我来了。要的话我就给。再放一点了，再放点那个这个。好，谢谢。蛋黄。帮我裹个超级大满贯。哎，好嘞，稍等一下啊。 2个全家福22。啊，2个全家福22。我以为手机。妹妹在那里拿打包袋来，帅哥。拿个打包袋来。不要酸菜哈。微信收看加热狗不要酸菜。啊？辣椒是你要我才放，你不要我就不加。全家福。多少钱？好的。加一个热狗8块，脆骨的。 不要辣哦，再拿一个袋来。大满贯在这里。你要不现在还没吃，你自己过去那里贴个字。微信收看8元。这边有大满贯的字，也有全家福的。你的现在做你的，你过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不吃的。我的。嗯。就是不要辣椒对吧？嗯。就加是加这个肠哦，不要酸菜呀。嗯。 我看一下，我好像是不是加了一点了？大满贯是什么都加了一点，要不我下一份做给你吧？啊，可以。大满贯是全部都要，酸菜的啊，是那些东西全部加。哦，那我不要这两个。拿充电器来。不要这2个，是吗？不要这个。不就不要这个，就加这3个。要不要辣椒？不要辣椒。好，11块。我的11哈。对。不要鸡柳。那2个全家福哎要烤肠。 然后里脊还有蛋黄。好的，稍等一下，妹妹啊，阿姨马上给你做。微信收看11元。你们喜欢喝绿豆沙，可以过去旁边领哦。满10元以上的都有赠送1杯绿豆沙，1份可以赠送1杯。哥哥拿点纸巾来帮我抹一下汗，额头都太多汗了。看那条。 给他，给了，别装人家。啊，是你的，我叫他装给你。哎，刚刚那个，就不要酸菜。沙野，我现在做你的，你说不要酸菜的。这个是我的吧？11的，你的，不要花生。有生。那个冰绿豆沙可以赠送1杯。来一杯。 现在喝吗？现在喝就插管子给他，不用装袋就得了。干嘛装呀？加盤嚟，冇關係。好，筷子呢？妹妹，我现在做你的2份全家福都是一样吗？对。然后小菜不要折耳根，其他都要。好，不要折耳根。 辣椒要不要？要。走。这是每次我加折耳根吗？折耳根没加哦。我都没加哈。都没加。我没加就最好了。我们是默认不加，因为我们这边的人大部分吃不惯。
喜欢吃的话可以过来加啊、加哪啊？你是说加哪3样啊？脆骨、香肠跟里脊肉。不要香肠，蛋黄。哦，好嘞。蛋黄。哦，太烫了。这水冒的烧，眼睛。糯米饭，老板看一下，喜欢吃什么口味的？这个大满贯是什么？大满贯就是这里所有的都给你加，蛋黄、里脊、香肠、脆骨全部加。妹妹你自己拿2个打包袋来。来一份吧。好嘞。你给我做好啊。好，要不要辣椒？吃辣吗？大满贯了吧？没了。拿袋子过来。妹妹，你的26，你付款了吗？付了。你付的什么22，2个提呀。哦。接嚟都跟下2份。旁边有绿豆沙，喜欢喝可以过去拿啊，送给你喝。蛋黄，太辣条，这个相机都不省了，干机去了好像了。用什么蒸这么热啊？下面开了一点点那个小火苗，在这里加热。现在天气太热了，直播的现在这个相机都报警了。对，我的显示高蛮滚，在那闪着嘞，降温啥子？对，用煤气。我们赣州基本上天黑就是7点之中这样，现在差不多是7点到7点10分天黑，再到7月份的话就8点。现在差不多天黑了，准备天黑。下午好，家人们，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有点风光亮来，干嘛呢？那行啊！好热，今天这个高温天气真的太热。我们在这里做糯米饭，我冷到受得了，这个相机都快受不了了，报警了，太热了。每天出摊的时间是一样的哦，你可以进入到莲姐的主页去看。我非常守时的，早上是6点半到8点半，下午呢是5点钟准时出摊。我们是每天都是固定的时间啊，一定会准时出摊，只会早不会晚，每天都是5点钟，要不然就是4点40、4点50，反正5点钟一定会到达摊位这里。大家下午过来呢，你可以5点钟到，我们每天都会准时出摊。做好了吗？我的。哦，要一下子搞忘记了。旁边有绿豆沙赠送，老板，冰镇的绿豆沙，喜欢喝可以自己拿一个。对，就这个。哪个？就这个。这个是吧？装好了。他马上喝，你就那样拿给他，就不用装袋。插管子给他就得了。他给了哈，滚给拿下。哎呀，这个双装剪都剪进去。人头马狗。打水了，冒水。好，开这个了。
下午好，家人们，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莲姐在江西赣州火车站附近的金九路张贡中学旁边摆摊，正在做的是咱们家的特色小吃贵阳糯米饭。喜欢吃糯米饭的朋友们可以导航过来哦。糯米饭看一下，老板喜欢吃什么口味的？糯米饭加蛋黄。加蛋黄啊？好嘞。吃辣吗？吃。我一个加蛋黄的。好，2份加蛋黄的16。2份都加辣吗？他不用糯米饭。微信收款16元。给张，我还能送个要送了吧？3、5个吧。打到吗？啊，刚做的1个，现在做第2个。里面还有一点海带里，然后把它全部倒出来。来，谢谢。中午不出摊，因为我早上摆到8点半，然后中午要回去备餐，然后中午还要午休，因为起床起得早嘛。摆早上的跟下午的中午肯定就摆不了，因为早上要摆2个小时，然后完了要备餐，准备下午的工作，下午又要出餐，中午要午睡一下。喜欢吃下午的时候可以导航过来，每天下午5点钟，莲姐都会准时在这里出摊。早上是6点半到8点半，下午是5点到7点半就肯定在，但是有时候卖不完，会晚一点，8点9点也有，大家就可以导航过来。下午好，直播间的家人们，欢迎大家进入莲姐直播间。莲姐在江西省赣州市张贡区金九路的张贡中学旁边摆摊卖贵阳糯米饭。莲姐是一个80后的宝妈。糯米饭看一下，老板喜欢吃什么口味的？我不能滚了。这个加点这个多少钱？10块，可以加所有的菜，还有米饭。不要。你就只加这2个啊？对，小朋友吃。小菜都不要吗？不喜欢，对。要么加点这个也可以。这个是免费的是吧？这里所有的都免费加。这个呢？这个就加1样，加2块。那就加1样，加2块。对。那就加1根这个。好。啊，这其他都不要，就要搞点这个就行了。好。就只要肉松啊？这土豆什么特别好吃啊？来一点点。啊，够了。就加一个这个。对，多少钱？8块。放冰箱，明天早上可以吃吧？可以，但是你要加热一下，放那边再热一下，如果明天早上。8块钱是吧？对。微信收款8元。有吃豆盘嘞。